太师。这个男人在大庭广众之下居然说要杀掉泰森，他和泰森到底有多大的仇恨，居然到了你死我活的地步。1986年，20岁的泰森正处巅峰状态，20场连胜，19次 KO 对手。此时泰森的出场费已经高达100多万美元，而他的对手米奇格林出场费仅仅只有3万美元。这巨大的差距让米奇格林的心理落差非常大。从此他见人就说泰森的坏话：“泰森，你是个卑鄙小人，你是个同性恋，你根本就不配当世界拳王。”而面对米歇格林的挑衅，泰森最不能忍受的是他居然说自己恩师达马托的坏话。泰森决定用拳头让他闭嘴。从泰森这慈眉善目的眼神中也可以看出他今天的怨恨有多深。喜欢看格斗故事，记得关注小北哥。我们来看一看泰森今天用什么样的战术来对付米奇格林。格林的身高196，臂展208，但是对于泰森来说，面对这样人高马大的选手已经习以为常了。比赛一开始，泰森仍然是摇闪突进打法。实话实说，米奇格林除了嘴臭了一点，打法还是比较干净啊，很少搂抱。泰森的前摆拳把格林的牙套打飞，此时比赛的时间才刚刚打完第二回合，格林的教练让他快点进攻，不然要输掉比赛了。但是面对泰森的强势，米奇格林只有被动挨打的份。哇哦，这拳很重，格林的牙套再次被打飞。泰森开始了戏耍式的打法，这才仅仅第五回合。看到这个将近2米的巨人被小个子泰森追着打，也是挺滑稽的。但是该说不说，米歇格林的抗击打真的是很强啊！在泰森的巅峰时期，能够和泰森打满10回合的也是屈指可数。泰森的场边教练让泰森抓紧终结对手，泰森还调皮地亲了他一口，由此可见他的心态是非常的放松。最后2回合打完，虽然说没有终结，但是泰森是无可争议的一致判定赢得比赛。千万不要走开，台上打完台下打，他们的恩怨才刚刚开始。泰森和米奇格林的这场比赛是1986年5月份打完，打完比赛的2年以后，也就是1988年的8月份，他俩在街头也干了一架。当时的米奇格林是纽约市一个臭名昭著的帮派头目，也就是我们说的街溜子。此时的泰森已经是职业拳击史上最年轻的世界重量级拳王。当天泰森带着几个朋友从酒吧出来，然后去商场购物。米奇格林听说泰森来到自己的地盘，光着膀子就冲进商场，对着泰森就是破口大骂：“泰森，你这个假拳王，你是卑鄙小人。”泰森让他考虑清楚，千万不要冲动。但是米奇格林喋喋不休，泰森忍无可忍，直接一拳把他放倒。泰森说：“我打完他以后就准备上车回家。”但是米歇格林依旧不依不饶，于是我又一拳把他放倒。泰森说：“我甚至还使用了腿法，就像这样。”但是米歇格林就像僵尸一样，倒地以后又爬起来，倒地以后又爬起来。泰森好不容易走上车，发现自己的手都受伤了。这时候米歇格林又追上来，把泰森劳斯莱斯的反光镜都折断。此时的泰森已经愤怒到了极点，使出了洪荒之力，几个重拳下去，终于把米歇格林放倒。这下彻底的起不来了。看到米歇格林倒地，泰森立马就离开了现场。回到家以后的泰森啊，也是夜不能寐。他说：“我当时真的害怕自己失手把米歇格林给打死了，还好事情并没有那么糟糕。米歇格林并没有死，但是左眼是严重受伤，接近失明。经此一战，格林看到泰森啊就害怕，躲得远远的。”看格斗故事，品百味人生，这里是小北格斗频道，记得一键3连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